2021年9月16日，卯宿星光之力量，卯宿星人的12条神圣法则。传导 Michael Love， 译者扬声传导。前奏，这是一则卯宿星给新地球星际种子的特殊信息，用于即时行星广播。本次传输中的数据直接来自地球联盟情报，以及由伟大的大白兄弟会代代相传的古老神秘学派知识。这个特殊通道数据流的编码方式可以将你们的 DNA 激活到最高水平。多次查看这则信息，并在进行时做一些笔记，以便这些神圣指南完全整合到你们的存在中。如果你们这样做，我们承诺你们的生活将变得精彩，每一刻都将成为你们的非凡体验。开始传输。伟大的伊们，历代以来，卯宿星人给地球带来了大量的知识，帮助人类进化。所有伟大的智慧和教义都写在古老的灵性书籍中，在神秘学校里教授，并用于地球技术，最终起源于卯宿星人。卯宿星人是一个高度进化的天使种族，拥有在3D 人类看来就像魔法一样的力量和能力。卯宿星人通过理解和遵守宇宙的自然法则和神圣法则，达到了他们先进的进化水平。卯宿星人说，首先要了解这些法则，然后一直努力地维护它。掌握宇宙法则就是掌握自我，进而掌握整个宇宙。量子物理学是了解宇宙的高级卯宿星科学，虽然地球上的许多存有理解这些概念，但 3D 版本只是冰山一角，还有更多。高级卯宿星人知识说，宇宙就像一个巨大的活体计算机系统，它的所有组件都执行与某些电子和电气设备相同的功能，只是规模更大。这个宇宙计算机系统非常有智慧，有意识，可以处理宇宙中的所有信息，并且它的力量和能力没有限制。宇宙法则就是在这个宇宙计算机系统上运行的编程代码。这些通用程序的工作方式与执行和执行特定功能的计算机代码完全相同。这些代码始终有效，并且正在运行。但是由于每条法则都与其他通用法则相互关联，因此它会检查是否满足某些条件，这会影响最终输出。当你们阅读下面的神圣法则时，试着看看它们是如何相互关联和依赖的。当卯宿星人和其他星际种族在第5维度定居时，他们将这些主要的宇宙法则改编为他们的文明指南。卯宿星人的12条神圣法则。神圣法则1：意识的法律。意识是源头与第一因，所有事物都产生于意识。意识是一切存在，被称为宇宙能量。意识是非凡的，意识是永恒的，不能被创造或销毁，只能转变。意识是有情的生命，意识是心，它的运动就是思想。神圣法则2：相对法则。所有事物都通过同一个源头能量场在整个宇宙中相互联系，上行下效，存乎中，行于外。这些连接的能量场的情况下，它们总是在移动和转化为形式，但永远不会断开。当这个能量场中发生最小的能量运动时，它会影响整个宇宙场。神圣法则3：振动法则。宇宙中的一切振动是以特定的频率在进行，振动频率创造了一个事物的结构与性能，一切都是永远处于运动中。思想是第一振动原因，情感在所有振动中拥有最强的能量潜力。爱是最快的宇宙振动，而恐惧是最慢的。
宇宙被分成12个不同的振动层，更高的维度振动得更快，能量密度会更小。维度不是位置，而是频率范围，这些频率范围是不变的宇宙常数。每个维度之间都存在一个内置连接门户通道虫洞，允许维度之间的移动。这些多维接入点被称为脉轮。在这个宇宙中有12个主要脉轮，它们也是相同的脉轮门户，位于地球各处，最终位于分层身体系统中。神圣法则4：节奏和周期法则。振动频率是具有特定节奏的永恒运动，这种节奏具有独特的重复模式。这些脉冲建立了宇宙的水平周期、发展阶段和季节。节奏定律表明，一切都像一个钟摆，当某物向右摆动时，它必须向左摆动。这种节奏模式完全由意识决定。神圣法则5：主权法则。于这个宇宙中的一个永恒的、全知的存在是最高的存在，并且是完全的主权。这同样的法则适用于所有存有。不存在其他存在对你们拥有权威。成为主权意味着知道你们之所是，你们究竟是谁，并成为这个人。一个主权存在是他自己的源头，不需要领导，因为他以负责任和可敬的方式领导自己，不做任何伤害的事情。至高无上的存在总是在爱与思虑之上的最高振动水平上运行。一个至高无上的存在有一个神圣的性格，他不仅是他自己世界的国王女王，而且他不断努力改善他们周围的生活质量。一个不知道自己的人不能拥有主权，但相反，他将成为所有虚假权威的臣服。神圣法则6：创造法则。思想是第一创造，声音振动是第二创造，并组装了几何蓝图。光是第三创造，赋予了维度。一切都是被创造的，没有什么不是已经被创造出来的，一切都是以能量形式创造的，并且存在于那里。自然是最高的创造。创造的目的是为了让一个意识以各种方式经验地了解自己，这就是你们正在做的事情。神圣法则7：极性法则。万事万物都存在于二元性中，万事万物都有极点，万事万物都有它的对立面。然而对立面在本质上是相同的，只是在程度上不同。这种极性是存在于这个宇宙中的所有力量源泉的基础。除非你们知晓这一种极性，否则你们不可能知道另一种极性。例如上与下，爱与恐惧。神圣法则8：时空法则。唯一存在的时间就是现在，唯一存在的空间就在这里，此时此地，无处不在。过去和未来都是非现实的，试图存在是无意识的。所有事物都存在于同一时间和同一空间中，这些东西中的每一个都以不同的频率振动，并且可能会或可能不会被物理检测到。神圣法则9：吸引力法则。以相同频率共振的能量在这个宇宙中被吸引到一起。物以类聚，以不同频率振动的东西会相斥，它们是对立的，自然的相互远离。你们总是会吸引那些与你们有共鸣的东西，没有例外。问问自己，你们想要吸引什么，并与之保持一致吧。神圣法则10：自由意志法则。这是一个自由意志的宇宙，你们有为所欲为的自由。这就是事情变得有趣的地方，因为这条法则和通用计算机代码系列有一个分支。如果它来自爱，你们可以做你们想做的事；如果它不是来自爱，你们也可以做你们想做的事。为什么呢？因为这是一个自由意志的世界。
继续阅读这些数据流，你们的问题将得到解答。神圣法则11：因果法则。宇宙中的每一个单一行动都会产生同等的反应，不管怎样，每一个动作都有一个匹配和相应的反应，没有例外。因果关系的另一个词是业力，你们给出的是什么，你们就会收到什么，没有例外。你们要做的事情是为你们自己而做的，没有例外。因果法则类似于吸引力法则，其中事物总是吸引它本身或类似的事物，没有什么是随机的，没有巧合，没有运气，也没有偶然。每个原因都有一个效果，每个效果都有一个原因，最终你们是所有事情的首要原因。这需要时间来完全理解，但当它被理解时，宇宙开始向你们鞠躬。这里的主要教导是关注你们正在给予和接受的能量，而不是其他人在做什么。宇宙正在处理这一切，就在这一刻。永远从爱的立场出发，只有善良才会跟随你们。如果错误地造成伤害，你们当然可以通过只做与错误相反的事情来减轻任何负面的业力。神圣法则12：显化法则。意识把能量转化为物质。渴望的显化是从理解和应用所有其他神圣法则中产生的最终结果。这是在所有其他通用计算机代码执行后运行的最后一行宇宙代码。最重要的是，你们可以完全控制运行这最后一行代码，确保这个过程完整且成功。宇宙为此提前做好了一切准备工作，并让你们100%负责整件事。一开始就构思并创造了这一切的人，一定是一个超级聪明和富有同情心的人。既然一切都已经被创造出来，并以无限的版本和变化的能量形式存在，你们的神圣能力和工作就是简单的将你们的存在与你们渴望的震动对齐。你们别无选择，只能去显化。你们可能已经是一名显化大师，这些卯宿星钥匙将帮助你们更快、更轻松地做到这一点。卯宿星显化钥匙。作为有意识的观察者，你们必须用你们渴望显化的东西完全饱和你们的存在、感官和情绪。你们必须充分体验里面的东西，因为现在是一个东西可以显化和存在的唯一时间。留意那些同步性，因为这是你们的表现即将出现在你们面前。进入物质世界的确定标志。这是魔法吗？是的，这是唯一真正的魔法。你们是创造者，你们有能力用有意识的能量创造任何东西。意识到你们的创作质量将完全取决于你们的振动频率这一事实。卯宿星人关于频率和振动的大师教导。关于频率和振动的主要指导原则是始终保持高振动，这是所有生命的目标。这里有比以往任何时候都更快地提升你们的振动可以去做的事情：冥想、和声音乐音调、艺术创作、舞蹈、瑜伽，到大自然中去，获得对许多主题的深入了解。从分层身体系统中释放所有旧创伤。你们摄取的就是一切，吃得清淡一点，吃得自然一点，你们就会很轻盈。摄入光，你们会变成光。每天只从盖亚母亲的桌子上吃东西。我们告诉你们，每天都必须进行冥想，缓慢而深沉的呼吸，这就是生命的初始能量。长长的深呼吸，在几秒钟内就会调整和修复你们的所有身体系统。你们必须每天都在大自然中，自然会调整你们并疗愈你们所有的痛苦。使用古代人留下的水晶和扬声工具来引导进入的光进入你们的存在。
石英和单原子水晶作为水晶放大器工作，可快速提高频率并保持高振动。最高的氛围是爱，首先要爱自己。最高的卯宿星教学从现在开始对自己保持100%真实。当你们这样做时，你们开始控制宇宙的力量。卯宿星人教导说，光是信息，而黑暗是信息的缺乏。赫尔墨斯说，灵魂的美德就是知识，这是一个知道是好的和虔诚的，并且已经达到了神性的人。我们看到你们很重要，感谢你们所做的一切。让我们知道你们最近是否表达了一个愿望，或者你们是否有任何想要表达的东西。我们肯定会为你们的愿望提供一些能量，以帮助这个过程。Godspeed。